为罗先生为着市长希望家乡的施政理念，罗港桥继续办理主场的大小事，分享创造共好系列讲座。今日也邀请了大台南总工会讲师、屏东大学兼任讲师施正昌老师分享《社工4.0》，充实自己也帮助别人。施正昌老师除了在餐厅、观光旅游、饭店方面取得许多专业证照和学历以外，还有很多相关专业的工作经验。此外，他还是一位乐于交社会大众分享经验的讲师，授课的领域涵盖大学教职、推广教育等等，授课内容丰富，而且引人入胜。乐康局长王新基表示，也代表市长感恩他家，感恩他能够答应我来做这样的分享。是让我们把今年最后一场的最后两场，上一场世界杯一样是年轻者，我们国将男排，那今天是由正常来做分享。所以把，因为我觉得说有时候也要把年轻人要过来跟大家做分享，年轻人在享受，还有他有什么说法来跟大家做分享的部分。我是觉得说一个年轻人要舍得跟人家分享创作更好，他才能够做得更好。好吧，今天他讲的斜杠，那要斜杠是不是要去做学习，又要跟人家这样人脉经营的部分。那斜杠玩的是充实自己，也是来帮助别人。不仅刚才他讲的很多人脉的经营，他也舍得把机会让给别人，这个是我们所看到的。但我进来，我会因为早上真的安排完了，知道说我撞得这么厉害，是别人家把我撞得这么厉害啊。因为今天的劳工领袖大姐的捷信后来才排的，但是撞到就撞到了。因为劳工领袖大姐今天因为市长刚前几晚也太忙，所以就没有办法排到市长的时间，就变成我要去单干。那当然那边我去完成才能过来，实际上心里一直在想说，是跟他不知道讲什么东西。当然在过来的路上，赛车上还可以看到演出的直播了。他当然进来又看到他桌上，我觉得蛮好的，一个年轻人能够这边有架构的三个小时来跟他做分享，又是用思维我们来做阶段的部分。然后尤其我听到风口思维，我不能久被空上，哎，蛮好的哦，你顺风。对，我是觉得蛮好几个思维。那当然，就是接下来如果有机会，他能够共同分享。他跟我，他跟我妈还敢感恩。有时候被逼到找不到人，都找到他，因为他刚才里面有分享。因为我们今年的绩优工会表扬的时候，我不太多，当然生活管理都不好。屏东大学兼任讲师施正昌老师分享《社工4.0》，充实自己也帮助别人。下来，然后你再去想别的事情。有时候有一些不好的事情哦，那个压力啊，是来自于你一直想它，它就越想越不好。你反而不要想它，它应该它本来不会恶化哦。我用一个很简单的例子哦，跟大家分享，看你们有没有这样的经验，你们有没有？那个就是譬如说在找一个东西的时候，想找他怎么找就是找不到，但是你不找他自己跑出来，不，所以这个就用在这个转念的概念，你就不要执着去找他，一点造船炸满脸。所以你遇到压力的时候，你就不要再去执着去想，哎，这个我不找他，除非说这个压力是危及你的生命，那你可能要立即的处理。如果不是生命危险，我觉得你就转一个念头，比如说啊，那创赛老师没什么客气，我跳去买两车。你有在欢乐鬼刚，欢乐刚拢，然后你因为另外你上完了，然后拢无读册，我嘛读袂落去，然后可能去考试，一定也考很差。你不如睡饱一点，精神就好啊、哦。然后虽然都没有念，但是至少用猜的还可以猜对，啊、哦，是不是嘛？原本是原本零分，哎，变得30分嘛，没掰。好，那个转念就是很简单，不要去执着于一件事情，不要想太多。啊，像那个啊、哦，我这两位同学哦，我把这个例子举出来哦，因为很熟。那个第一位 A 同学就问我说：“哎，那个今天演讲完要不要一起吃饭？”然后我就说：“哎，那你因为他们都认识，我真的认识。”我就说：“哎，那他也要来耶？”那我就他也有约我要吃饭。那 A 同学就说：“啊，那刚刚你们有约，那我要不要去打扰你们？”他的出发点是好的，他出发点是。他不要打扰我跟他约啊，但是这没有谁先谁后啊，因为我们都认识，我就说那我们就一起吃嘛。那另外一个同学 B 同学，他
他知道我有那个约，那他的想法，他也是一个善良出发点。他说：“啊，那你们约，那我是不是也不要打扰你们？”我老港局长王新基表示，啊，这个市长以希望家园为台南城市愿景，并以向下延伸老前公民教育，深植劳资共荣、分享创造更好的理念。对于108年开始继续办理职场的大小事，分享创造更好系列讲座，课程内容多元，有助于老港朋友职场软实力提升加成长。后续将继续规划办理，并且各位密切注意劳工局的官网相关课程内容和报名方式，等在劳工局网站，欢迎大家踊跃报名参加。以上是大北门新闻网报道。